台南县而言，应该讲台南县吧，因为大家印象很深的就是说学甲那边的五角病，那啊药界或是学界到现在，还有在追踪这个事情吗？好，那五角病就是重金属的部分嘛，那不过这部分可能。就我这边就是比较不是我这边有相关的专业在追踪啊，所以我也不太确定说目前业界对于这块的态度，还有现在处理的状况怎么样。那如果后续有相关的资料再提供给你这样。